中华老字号桂顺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爱生活爱分享的恩娜姨。中秋节马上就要到了啊，我来到了百年老字号桂顺斋。我们看看这个月饼的价钱啊，带大家进来看看。这是桂顺斋的经典的糕点，现在月饼都上来了，一会儿给大家看一下月饼的价钱啊。五仁的13块钱一块，白果的是13块钱一块，红豆沙的是10块钱一块，秘制枣蓉的一块10块。五仁、红豆沙、枣蓉的，这个是白果的，大家看看这一斤的大月饼，一盒98。大家看到了哈，桂顺斋的月饼，大家觉得这个价钱怎么样呢哈？很多外地的网友都特别想吃我们天津的月饼，尝尝天津的口味。以前呢是没有链接，今年呢哈，我们天津桂顺斋这个公司呢哈，已经有线上的了。我回家呢给大家拆箱，给大家品尝一下，看看线上买的价格和咱们实体店有什么区别。月饼的快递已经取上来了，我已经开箱了，给大家分享啊。三款，第一款就是传统月饼，传统月饼里边有白果的、五仁的、豆沙的，还有枣泥的。第二种呢，第二款就是改良月饼，这是后来改良的咱们桂顺斋啊。第三款就是礼品的月饼，给大家逐一的分享一下。这个是传统月饼，就是咱们这个小包装的啊，散装的，适合咱们家里买完以后自己吃。两块五仁的，两块白果的，两块豆沙的，两块枣泥的，到手价是68块钱。如果我们要是在实体店买啊，我们这个算下来啊，五仁的是13块钱，白果的也是13块钱一块，豆沙的是10块一块，枣泥的10块，合计下来是92块钱。也就是说哈，我们买这个在网上买呢，比实体店要省出来24块钱。妈妈，这是桂顺斋的传统月饼。哦，是吗？嗯，我爱吃桂顺斋的五仁的。对对对，五仁还有白果的。对，我给您切个五仁的尝尝啊。行行，五仁月饼给老妈掰一块吃。妈妈尝尝，我们俩一人尝一口啊。这是五仁的啊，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嗯，我就爱吃这个老的这个五仁儿，五仁儿的。是，嗯，妈，您知道我爱吃什么的吗？嗯，我爱吃那个改良的改良月饼。嗯嗯嗯，也是桂顺斋后来出的。嗯，是香哈，这香油和馅儿。嗯嗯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嗯，我特别爱吃的改良月饼就是这个啊，这是后来出来的，不是那个过去老传统的。一共是6块，两块豆沙，两块枣泥，两块山楂的，这一套是60块钱，也就是说每一块呢是10块钱。我也把它的购买链接呢放在橱窗里边啊。第三款就是这个礼盒装的，看看这是铁盒的，你看这个盒的质量非常好，这个盒你要是吃完月饼，这盒还可以当储存盒。这里边的月饼哈是1斤装的，500克。视频的一开头我在实体店拍的，跟这个是同款的啊，也是1斤装的，500克的，大家看到了是吧？98块钱一盒是吧？在咱们恩娜姨的橱窗里边，大家可以下单，79.8块，不是一盒啊，是两盒，这是两盒啊，太合适了是吧？在实体店你买不着这个价钱，这是专门为咱们线上定制的福利价啊，粉丝福利价。好，我把那个咱们这三款的那个月饼的链接呢哈，我都放在橱窗里了，大家可以啊去下单。给大家说一下，就这个铁盒的这个哈，它是有礼品装的，还有一个礼品袋儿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最后你要是送人的时候，可以把这个盒呢装在这里边。再有呢哈，这个你说要是中秋佳节的时候，我们全家团聚是吧？人也挺多的，这就是一道菜是吧？
团团圆圆的哈，就可以直接当一道菜了，就非常的应景。送人呢也能拿得出去手，79.8元两大盒，非常有面子啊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